欢迎来到小九聊剧，今天小九带来《意夏之真的是你》第33集。月下，画中前世今生皆是你，前世今生的月下相依，相同的画像有多少故事？今夏觉得自己轻飘飘的，随时都会倒下，一只手抓住了陆毅的 T 恤，陆毅也随之紧紧了手臂，将温热的唇凑到他耳边，不准再胡说，一切都有我。明天上午我有公事要办，下午3点多能办完，你在酒店等我，我们一起逛逛。陆毅抱着金夏，依旧在他耳边呢喃：“你好好说话。”金夏用手去推陆毅，好痒，我怎么没好好说话？陆毅故意蹭着金夏的耳朵，好哥哥，好痒的。金夏的话音刚落，街道上传来上官熙的声音：“有点跑饿了，再跑一圈，咱们去吃宵夜。”是杨月的回答。金夏惊得张大嘴巴，探过陆毅的肩头，看见杨月和上官熙的背影顺着坡道跑下去。陆毅翘起一侧嘴角，怎么什么都好奇？大杨这块木头也会追女生了，好意思笑人家是木头，你自己呢？陆毅蹭蹭金夏的鼻头，就你七窍玲珑心，好了吧？金夏鼓起小腮帮，走，带你去看月亮。陆毅指着前面更高的坡，这里也可以看见的，那里更开阔。你怎么知道？跟谁来过？5天前来过，我自己还有心中想象的你。真的？5天前你也在杭州？办公室待了1天，你是5天前到的，对吧？看似很近的陡坡，其实也有一段距离，只是2人相伴有说有笑，感觉很快就到了。那里的建筑明显矮了不少，灯光幽暗而静谧，弯月如钩，像俏皮的星星眼。你看这月亮是不是跟你的眼睛很像？陆毅驻足回眸看向金夏，要是圆月就跟你头上的这一坨。陆毅说着还上手掸了掸，一坨。金夏跳起来去够陆毅的头顶，那也比你这个像平板似的头型好看，什么都不懂，这叫丸子头。陆毅抿着下唇忍住笑，我还以为……你以为什么？金夏瞪大星眸，没什么，只想给你锦上添花。陆毅拿出一只做工精巧的发簪，跟金夏头上那个夜市买的发圈一样的云雀图案，轻轻穿过金夏头上的小丸子，这样更好看，2只小鸟成双对了。咦，真是一样的。金夏伸手要拿下来，太神奇了，3天前买的。干嘛？陆毅握住金夏的手阻止，已经插好了，很好看，我拿下来看看吗？回去睡觉前摘下来再看，我已经给你插好了，不准拿下来。真霸道。金夏鼓起小腮帮，不是霸道，是迷信，我总觉得你是我上辈子的妻，所以才送你一个古代的定情物。金夏不好意思地低下头，说瞎话都不用打草稿。我是说瞎话的人吗？陆毅揽住金夏的纤腰，明天下午带你去看更神奇的事，故弄玄虚。去了就知道是不是故弄玄虚。夜色渐浓，月蒙轻纱，鸟在树间巢穴中栖息。一双璧人依偎在树下长凳，困意悄悄袭来。金夏微合双目，困了。陆毅下颌摩挲着金夏的头顶。金夏的回答似有若无。我送你回酒店。金夏回到酒店的时候，上官熙还没回来。淳于敏听见声响，眼都没睁，翻个身嘟囔道：“大半夜不睡觉，折腾什么？”金夏也不搭话，悄悄上了床，一觉睡到天亮。至于上官熙什么时候回来的，他也不知道。天明，金夏故意赖床，以肚子疼为由，没跟大家一起出去玩。等大家都走了，自己一个人跑去西湖，走走逛逛，好不惬意。有人回眸看他，他便笑着回应，感觉好像人们都能感受到他的好心情，愉悦在延伸，幸福在扩大。下午快3点的时候，他给陆毅发了一条信息：“哥哥，我在苏堤。”陆毅来时已近4点，阳光不似午时那般猛烈，淡橘色的光影洒在金夏身上，发簪点点闪耀，白裙轻轻飘动，恰似西湖中走来的白莲，又如树间展翅的云雀。
路易向金夏跑去，金夏也向他跑来，一个简单的拥抱，让两人一起绽开笑容。走吧，我已经跟老板联系好了。路易说着，带金夏上了出租车，来到一处并不繁华的老街，走进一家旧物店。跟我进来。路易牵着金夏的手，拉开店门。古老的茶台后，坐着旧物店的老板，一个戴着眼镜的中年人，正低头擦拭一台民国时期的收音机。听见门响，隔着眼镜向上抬一抬眼珠，你来了，小伙子，还算准时。这位是……老板伸手去拿旁边一个精致的檀木盒，却在瞥见金夏的一刹那，整个人惊得张大了嘴巴，扶了扶眼睛，仔细地盯了金夏好一会儿。金夏有些不自然，稍稍后退了半步。我女朋友。路易握了握金夏的手，向老板介绍说。老板嘴里欧着，眼睛还在盯着金夏。路易蹙紧剑眉，略微上前一步，遮挡住金夏半个身子。老板，我看看东西。哦，好，好。老板又将目光移到路易脸上，咂摸了片刻，拿过檀木盒，却并没有打开。小伙子，先说好，这个东西是你让我修复的，也是你让我拿来的，不管你要不要，剩下一半的费用，我给您转过去。路易不等老板说完，直接向茶台上的二维码扫去，收款6500元。听到电脑语音播报，老板点点头，金夏却向后拽了一下路易，低声说：“什么东西这么贵？小姑娘，这可是良心价了。”老板看看金夏，我这2幅画也就只抵你头上簪子的一半价钱，来，看看吧。金夏下意识地摸摸头上的发簪，不可置信地看向路易。路易握紧他另一只手，努努嘴，示意他看老板打开的木盒。这2幅画虽不是什么名家手笔，但可是明朝的东西，就这年代也值些银子。老板说着，又看看金夏，边打开檀木盒里很短的那个画轴边，轻声自语：“做这行做久了，真是什么事都能看见。哎，也许真有什么前世今生吧。”画轴很小，被打开时，金夏完全愣住，这根本算不上是一幅画，确切说应该是古代制作首饰的工匠留下的底样，而这个底样跟金夏头上的发簪一模一样。左下角有一行小字，但字迹十分模糊，只能看清一个庆字和一个三字。纸张有些发黄，边角已经破损，显然老板是按原样装裱修整的，未做改动，只是使其更便于收藏。金夏抬手取下头上的簪子，看向路易：“你居然能买到一模一样的？小姑娘，那个是定制的。”老板不紧不慢地说：“定制的？”金夏更加诧异：“回去再说。”路易则一脸淡然，轻声与金夏耳语：“来，看看第2幅画。”老板拿起檀木盒里另一个长卷轴，看看路易和金夏，欲言又止。画轴展开，路易也正愣住，金夏更是惊讶地瞪大眼睛。画卷并不完整，只有2/3，纸张边缘包括画上人物的身上都有明显的褐色与阴湿的痕迹，但画上的少女却极其灵动，有着与金夏极其相似的脸，头上也有相同的发簪，只不过画上少女完全是古代的装束。画卷左侧的字勉强可以看出一个家字，一个无字，一个文字。老板，这真是明朝的画？金夏看向老板，问道。对，这个错不了，老板肯定地说。而且这2幅画是一人所作，那个画簪子的纸张要好些。作画人也很张扬，鸟雀作玉飞状，而人物的纸张要稍差些，但作画的人的笔墨却更见深情。从人物的眼神可以折射出作画人的眼睛。还有步态，别看下半部分没有了，这步态也能窥得出轻盈。老板指着短轴画上的庆字，你们看，这幅画上是嘉字，合在一起就是嘉庆，所以这2幅画应该是嘉庆年间的。哦，对了，老板有指向褐色与阴湿的痕迹，这个我没处理，如果想处理也可以。不用处理，就要原来的样子。路易答道。那好，货验好，我帮你收起来。老板熟练地收齐卷轴，
金夏已从惊愕恢复到常态，看来撞脸不仅是跟现代人，还能跟古代人撞脸，这个我得留好。这小姑娘又好看又豪气，看来我的担心多余了。老板笑笑，担心什么？担心我看了不要，所以要先付尾款。金夏弯起眉眼，这小姑娘精明。老板竖起大拇指，不过着实太贵了，我才发现，哥哥你是真敢花钱。走，回去说。